我们这里就已经看到非常好的例子，就是母语人士说的英文或者对英文的解释不见得是正确的。我知道我们台湾人中间有一个迷思，就是外国的月亮比较圆，所以外国什么都比较好，人比较聪明之类的、公民素质比较高或什么的，那真的是错到离谱，错到离谱。外国一大堆笨蛋、事实上世界上哪里都有笨蛋，台湾也一大堆笨蛋，可是真的外国人有些笨到一个地步，是我们无法理解的笨。例如说他们觉得、天地万物是上帝创造出来的、他们不相信达尔文的进化论，然后很多人认为就 flat earth， 就地球是平的，地球不是球体，宇宙是假的，这不信科学到这样一个地步。那然后不过这跟我们今天讲的没有关系、重点就是像我们中文讲你这个人很有文化，你觉得是什么意思？我们当然知道 culture 这个字是文化，我说你这个人很有文化，难道是你体验过了很多国家的文化就叫做你很有文化吗？我们中文都知道不是这样的，我们中文知道很有文化的人大概就是你饱读诗书啦、你讲话很能引经据典啦，或者你本身气质很好啦，你能够跟我聊罗浮宫里面很多的一些艺术的收藏作品啦，你对我们的故宫了若指掌啦，这样叫做有文化大概是。可是毕竟 culture 这个字真的是就是它的字面上叫做文化，例如说日本的文化、美国的文化、中国的文化、美国没有文化、英国的文化、欧洲的中世纪的文化，所以文化似乎在英文里面比较局限在这一种、国家文化的概念。所以当母语人士讲到你这个人很有文化的时候，很大的一部分的人会认为讲人家很有文化就是他接触了很多国家的文化，而不是我们刚刚讲说的那一种、你个人本身那个人气自华的那一种文化。所以我们就看一下这一篇 Reddit 的讨论，他问的是 What does a cultured person look or seem like to you？ 所以一个有文化的人，一个 cultured 的 person， 你觉得看起来会是什么样子的？你看这篇就是真的很典型的，就是外国人的一个很奇怪的思维，他们会讲出一番道理来，然后以为自己讲得很对。你看他说 I'll start， 来我先说吧，所以他说 for me， 而且他好像是 original post， 就是 他是原 po， It's someone who is perpetually appreciative and curious about other people's cultures， yeah， 所以他认为 cultured 的一个人就他永远对别人的文化有兴趣，而且会觉得很激赏人家，所以讲得好像很有道理。Perpetually appreciative and curious about other people's cultures. If I say someone is cultured, I mean someone who knows about a few things about other people's cultures. 所以要是我说有一个人是有文化，他的意思就是这个人就知道有一些别人文化的事情。 Who is knowledgeable about a vast array of topics, has a wide palate, culturally speaking, and is always seeking to travel to.Eat or experience various facets of other people's cultures and experiences with open-mindedness and respect. 这一段话讲的好高大上，好有他一番道理在，可是偏偏这完完全全对 culture 这个字是有很严重的误解的。所以这是原 po 讲的话。所以我问了一个问题，大家觉得有文化是什么啊？然后自己讲出了一段他觉得很有道理的一番话，偏偏是正好显露出他对文化这个字 有文化这个字就是多么的无知这样子。如果今天我们要讲有文化，我们真的不会去把它绑在旅游上，或许也不会绑在跟别人的文化交织的程度，对吧？这是我的理解吧。我们中文讲有文化的人真的没有必要去跟别人的文化有太多交织。你可以是一个很有文化的人，可是你完全不懂台湾以外发生的任何事情，没错吧？ Am I wrong here? I don't think I'm wrong. 我觉得我对有文化的理解是这样子，没错的。你今天对于例如说汉语文化，你对日本文化有很熟悉，那都很好。你对这些文化都不熟悉也没关系，你要是一个很有礼貌的人，你 I don't know， 你家教很好，然后你饱读诗书，你懂了很多事情，可是你没有对一个特别文化很熟，
是没有关系的吧？好了 ，anyway， 那我们再往下看。那你看说，他说这个人说 ，I think an important aspect is also being all these things about your own culture, high and low。所以你看，这里说了 ，as an example, knowing the important and prestigious culture and history, but also being informed about the culture of the common man and the uglier sides of history。还是讲到文化上 ，OK。All right， 那终于，所以我这边也不是全部是无知的人，所以这个人跳出来说 ，In English, cultured means only relationships to other foreign cultures。所以在英文，难道 culture 这个字只有跟别人的文化连接起来才叫做有文化吗？所以他说 ，In my language， 在我的文化里 ，cultured people stands for highly intelligent people who use their power to educate others。It's their level of their education 多了一个 offer their will to share their thoughts about literature, art, social life, and philosophy, their ability to listen, politeness, their ability to behave properly in public, their etiquette, and etc. Yeah, so I even checked Oxford Dictionary term cultured has nothing to do with someone's knowledge about other cultures. 终于有一个有知识的人跳出来了，所以他再强调一次，在他的语言里面，所以或许他的语言并不是英文母语。所以 culture people 的意思是很有智慧的人，那用他们的力量来教育别人，然后他们有意愿来分享想法，有关于文学，有关于艺术，有关于 social life， 有关于 philosophy， 所以他们有能力去 listen， 他们很 polite， 他们能够 behave properly in public， 在公共场合能够 conduct themselves properly， 有礼貌 adequate， 这才叫做 cultured。 所以他也查了一下牛津字典，好，这个 cultured 这个字跟你对别人的文化有多少知识是一点关系都没有的。That's cool. That's true. Yes. OK. 这边又来一个 Someone who is knowledgeable about different cultures travels and experiences other people's cultures with an open mind and seeks to learn from them instead of judge. 这讲的你看又是听起来好高大上，听起来就是一个啊，我会讲出这段话来表示我是很厉害的人。所以你是一个对别人的文化很有知识 ，knowledgeable about different cultures， 然后去旅行啦，去体验别人的文化 ，travel and experience other people's cultures with an open mind， 就用一个很开放的态度去体验、去旅行，然后去想要去学别人的文化，而不是去批判人家。这听起来都非常的正确。可是这就不是有一个有文化的人的 definition 了，听懂我意思吗？所以这里面的讨论，绝大部分的人就很自爽的在这边去说一下啊，我认为有文化是这样这样这样，然后殊不知他们的讨论完全错掉了，完全不对，完全误解掉 culture 这个字真正的意思。下面的人又说了 ，as others mentioned, open-mindedness 啊，保持一个开放态度 ，and non-judgmental to things they don't understand。所以对于他们不了解的东西不会去论断 OK cool， 然后不会 brag about 他们去过什么地方，不会臭屁去过哪里，看过什么东西 what they've seen or where they're going next， 或者接下来要去哪里。好，所以 they just take those experiences with them to where they are， 所以他们就是带着这些人生有过的体验，好，然后所以他们到哪里去。 So also they ask questions cultured or worldliness is a pursuit，还在讲到 worldliness， 所以还是讲到就是你的很有世界观，很 worldly。They want to know about other people's cultures， 想要了解别人的文化 ，even if they won't see or experience it firsthand。所以即便不会看到，不会第一手体验到或看到，他们还是会想要知道别人的文化。Again， 又回到于这个文化的讨论 ，totally wrong， not on point。OK， not on point。所以这整个讨论让我看起来就觉得非常好笑。真的非常好笑 ，OK。你看这边又看到 ，someone that is cultured isn't just open-minded and non-judgmental, but openly celebrate other cultures and actively wants to embrace the best of other people's cultures。讲的好像很厉害，好像很高大上。所以有文化的人不只是思想开放，或者是不会论断别人，而且你还要去 openly 去。Celebrate 别人的 culture， 然后想要去 embrace 别人的文化里的最棒的部分。No， 我看了我真的要疯了，你知道吗？你看 ，they are enthusiastic and curious about another
another's culture, art, languages, tradition, holidays, and customs. 完全绕在，完全讨论错的方向了，完全错了，真的是。OK， 所以总之，有文化这个字真的跟别人的文化是没有关系的。OK， 我相信我跟大家的理解应该是对的。所以总之，我们回到一个重点结论，结论就是外国人他们对一个字的理解绝对不见得是正确的。我们有时候会看到我们台湾人在讨论英文的时候，然后讨论不出一个结果，然后就说，哦，我认识一个朋友是母语人士，哦，外国人，白人，黑人，一个母语人士告诉我这个字是什么什么意思，或者这个字怎么怎么翻译，然后大家拿出这个外国人的 reference 出来之后，就说，哦， fine， 外国人这样子说，好吧，那就对了。绝对不要这样的想法，绝对不要。我们这里就已经看到非常好的例子，就是母语人士说的英文或者对英文的解释不见得是正确的，请大家好好把这个东西吸进去。OK， 我刚已经给你看了很多的帖子，很多的回应了，就一大堆人的回应，对于有文化的理解根本是错的，根本是错的。只有一个人，而且他的母语不是英文，他说了一下什么叫做有文化，并且是正确的理解。然后他还像我一样，哦，通常我都会很谨慎的去查一下到底我们在讲的东西对还是不对，所以我们也直接就来这里跳来看一下下。OK， 我们也 to be sure， 我也不要只听刚那个人留言回的话而已。To be sure， 我们看一下下，这里是 Oxford Languages 提供出来的 cultured 的 definition， characterized by refined taste and manners and good education， 跟别人的文化有没有关系？完全没有，完全没有。OK， 完全没有。所以再强调一次，刚刚的讨论绝大部分是走错方向的。外国人母语人士对于英文的理解不见得有我们来得高。 OK， 不见得有，即便他们能够把话讲得很好听，能够他们能够把他们错误的理解讲得天花乱坠，用很棒的英文，我们刚刚都看到了，但是他们不见得是对的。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